嘿，你好，欢迎回到 Axton。我知道呀，你们每天都会被各种的 AI 新闻消息狂轰滥炸，搞得眼花缭乱。但是呢，没有关系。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方法，可以帮助你快速的搞定 RSS 文章的阅读和筛选。有了这个方法之后，你再也不必在1K 加的未读文章当中挣扎许久，最后呢，还是不得不按下全部标记为已读的按钮，来给世界一个清静了。而且呢，你还可以省下大把的时间去做更多有意义的事情。好，我们先来看演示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我在 Feedly 当中呢关注了部分的 RSS 订阅员。虽然我很克制啊，但是呢每周它也有几百篇的文章，不可能全部都看一遍。那怎么办呢？就继续请出我的 AI 自动化工具3件套 ChatGPT、Notion 以及 Make。他们呢就会帮我把 Feedly 当中的文章给抓取回来，交给 ChatGPT 去进行评估。然后呢 ChatGPT 就会根据我所关心的领域，比如 AI 的内容生成等等，来选出他认为值得阅读的 Top 30%的文章，用中文进行总结之后呢，再保存到 Notion 的笔记当中去。那这样一来呢，你读到的文章就是精华当中的精华了。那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可能很多朋友呀还不知道 RSS 是什么，毕竟啊 RSS 是一个很古老的概念了。那我们这里呢就简单解释一下。假设你要看文章，你需要去10个网站，那你去每一个网站去分别看它新出来的文章，这就会非常麻烦。所以呢，你就可以通过一种叫做 RSS 的服务，把这10个网站呀，把它们给集中到一个地方进行管理。那只要有任何一个网站，它的内容发生了更新，或者新发布了一篇文章等等，你就可以在这个服务当中立马看到。那这样一来呢，你既不用分别跑到每个网站上去读它的文章，而且呢，任何一个网站它有新文章，你也可以及时的得到通知。那这就是 RSS 服务的好处啊。那大家呢不要被 RSS 这个英文缩写吓倒，其实它的中文意思啊，就是很简单的把各种信息源堆在一起。那目前呢，历史悠久又比较常用的2个 RSS 服务啊，一个就是 Feedly， 还有一个呢就是 InnoReader。那具体选哪个服务呢，那就见仁见智了，也不是咱们今天讲的重点。但是啊，如果要跟自动化工具 Make 来配合使用的话， Feedly 呢它是需要你去购买 Pro 版的，而如果你要用 InnoReader 呢，只要用它的免费版就可以了。那今天呢，咱们还是先以 Feedly 来作为例子。好，其实相比于推送给你的各种碎片化的信息啊，各种短视频啊，RSS 订阅啊，它就相当于你是在主动的去找到信息源，所以呢，这已经是经过你手工筛选的精华内容了。然后你去让 ChatGPT 从这些内容当中再筛选出30%来，所以这就是我刚才所说的，咱们看到的就是精华当中的精华。那至于 ChatGPT 它会不会把不该筛的给筛掉呢？这肯定是会的。所以呢，有2点我们是需要注意的。第一呢，就是在你刚开始使用的时候啊，你需要去观察 ChatGPT 它挑选出来的结果，需要不断的去调整 ChatGPT 的 prompt， 这样呢，让它最终挑选的结果呢，能尽量的去符合你的兴趣。那第二呢，漏掉就漏掉吧。看过我上期关于 Twitter 筛选的视频的朋友可能还记得呀，我当时是把 ChatGPT 啊评估为不值得阅读的标记为 false 也存了下来，因为推文啊，它刷过就过去了，你再找就不方便了。所以呢，当时我保存在 Notion 当中，可以让你有空的时候啊，回头去看一看，有没有被 ChatGPT 给漏掉的精彩内容。但是啊，实际上呢，在课程当中这个流程就改了，我就没有把这些 ChatGPT 标记为 false 的，就是 ChatGPT 标记为不值得阅读的保留下来了，因为啊，大概率你是没有时间去回头再看看了。至于 RSS 呢，就更没有必要保留了，因为 RSS 本身它这个服务啊，你所有抓回来的文章它都会给你留在那儿。
虽然啊，我分享的流程呢是基于我的内容创作以及信息收集的实际的工作流，但是呢，我相信同样的思路啊，可以应用在不同的行业当中。比如，我就很佩服我的一些学员朋友们举一反三的能力，他们有的在币圈的，币圈和 AI 一样，每天都是铺天盖地的各种推文、各种博文，信息很多。那 ChatGPT 呢，就刚好可以用来总结分类，来帮助他们筛选出他们所需要的各种不同的项目啊，还有各种大 V 啊、大佬们的看法等等。那还有做电商的朋友呢，他们会很关心他们的产品客户的 review 评论。那同样，他们搜集来的这些客户评论，就可以通过一套自动化的流程呢，对不同的评论进行不同的处理。比如对表达不满的评论，你怎么去安抚？对表达赞扬的评论呢，你怎么去表达你的感谢等等。那这就是呢，把自动化的流程去灵活的应用在各行各业的一个典型的例子。好，我们呢先来简单看一下筛选 RSS 的过程。那目前呢，这个自动化的流程正在运行当中。那这里啊，我用到的是一个叫做 Make 的自动化工具。常用的自动化工具呢，主要有2类。第一类是以 API 为主来连接各个 App 和各种应用服务的，比如 Make， 还有我们常见的 Zapier 等等。那还有一类呢，就是模拟人的鼠标操作，或者呢提取本地缓存数据的。这其实啊，就类似于很多年前做 Web 网页开发的用的那种自动化的测试工具。比如，如果要获取某个网页上的数据，你需要先把这个网页打开，那么这种工具就是属于第2类。当然了，也有一些尝试2者结合的，但是呢，咱们目前先只关注这第1类工具。如果以后有应用场景啊，需要用到第2类的时候，我们再说。好，这就是刚才啊 ChatGPT 筛选出来的一些文章。那我们保存的内容呢，就是这篇文章的标题，然后它的 URL， 还有就是它文章本身所带的一些关键词，以及对它用中文进行的一个简要总结。好，那在我上一期的讲推文筛选的过程当中啊，其实是有一个可以优化的空间的。我们呢可以先来简单回顾一下上期视频当中对推文进行筛选的过程。首先就是从 Twitter 的 list 当中呢获取推文，比如获取100个推文，然后呢一条一条的去交给 ChatGPT 去评估，把 ChatGPT 认为值得阅读的推文总结翻译成中文，并且呢打上标记。那这里面呢就有可供优化的地方了，就是在于每一条推文都是单独的去交给 ChatGPT 去评估的。那这就会带来2个问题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浪费 token， 因为每一次评估啊，你都会给 ChatGPT 去传一次 prompt， 所以相当于一条推文就要传一次 prompt。评估100条推文，我就需要给它传100次 prompt。那这样呢，实际上就浪费了很多的 token。那第2呢，就是对 ChatGPT 来说呢，评估的时候没有对比。俗话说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所以啊 ，ChatGPT 它的评估效果是会受到影响的。好，那既然发现了问题在哪里，找解决办法就简单多了。那就是啊，我们要把一堆推文打包在一起之后呢，一起交给 ChatGPT， 让它去评级。所以啊，这就是我在最新的博文当中说的 ，AI 选出来的是10%他认为最值得阅读的推文的原因了。因为啊，我不再去让 ChatGPT 去给一条一条的推文去打标记了，值不值得阅读的标记，而是呢，在一堆推文当中选出其中的10%来。那具体的配置方法呢，我会在最近几天之内把它更新到我的课程当中去。不过呀，我相信，只要是对这些操作比较熟悉的小伙伴，在你听了我刚才的思路之后啊，你应该自己就能做到了。如果你对 AI 对自动化流程感兴趣的话，那么这几天就是你最好的购买我的课程的时机，因为这次课程一旦更新之后，那么半价的优惠就结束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回到 RSS 的筛选过程。目前我们还在进行一个测试的运行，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是这个 ChatGPT 正在动作当中。
那 RSS 的文章的筛选啊，它跟推特有一个很大的不同，那就是文章的内容很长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不能像刚才推特那样了，上来就打包一堆文章去扔给 ChatGPT 去评估它的内容质量，而是呀，我们需要先做一个预处理。好，那做什么样的预处理呢？这就是整个的一个简化版的流程。首先呢，这就是 Feedly 模块，我们要从 Feedly 的一个订阅组当中啊，取出20篇文章。所谓 Feedly 的订阅组啊，也就是在 Feedly 里面叫做一个文件夹，就是一个文件夹。你可以把你订阅的同一类的这些信息源呀，放在一个文件夹里面。比如为了演示呢，我就找了一些跟 AI 相关的网站信息源，把它们统一的放在一个叫做 AI General 的一个文件夹里。那在 Make 这边呢，我就从这个 AI General 里面这个订阅组，我一次取出20篇左右的文章来。而 RSS 的文章啊，它本身是 HTML 格式的，有很多多余的字符，这些字符对于 ChatGPT 来说呢是没有必要的。所以呢，首先我们就需要做的就是把它从 HTML 转换成一个纯文本。然后我们该做什么呢？然后呀，我们就先让 ChatGPT 去把这篇文章进行总结，这样呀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长文给它缩短了。等这一步事情做完之后啊，我们才可以把这20篇文章打包之后，一起来交给下一个 ChatGPT 去进行评级，让这个 ChatGPT 呢从这20篇文章当中去选出他认为最值得阅读的30%也好，20%也好，之后呢，再把它选出来的文章再给存到我们的 Notion 笔记本当中去，这样这一个整个的一个简单的流程就完成了。那如果你一天要处理假设100篇文章，你只需要把这个工作流来运行5次就 OK 了。那我能不能一下子就取出100篇呢？当然也是可以的，只不过呀，那样做配置起来稍微有些复杂，而且呢，对没有编程经验的朋友不太友好。所以呢，在这次课程当中呢，我就先不设计了。那么就有小伙伴问了，把长文缩短会不会影响评级呢？还有，如果有一篇文章它的超长，它超过了 ChatGPT 的 token 怎么办呢？其实很简单，这种问题啊，只要把这篇文章给截断就行了。而且对此呀，我也问过 ChatGPT，ChatGPT 说，你只要给它50到60个字的一个总结，它就能做出对整体内容质量的评估了。至于截断的问题啊，如果一篇文章它3000字还没有说到重点的话，那这篇文章估计大概率也没有必要去读了。那使用这个流程去筛选文章呢，就是有一个关键点就需要注意的，就是它毕竟是文章啊，它的内容很长，所以它对你的 token 的消耗啊是比较快的，也就是说它对你钱的消耗是比较快的，这点是需要大家在使用的时候根据你的实际情况一定要注意的事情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是 Axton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呢，请帮我点赞、评论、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今后更多的 AI 方面有用的内容了。咱们下期再见。